当时里面。这个是在那个1955年，就是那个太空科技发展的那个年代，爸爸就开始卖了，所以到现在已经55年了。就是阿姆斯壮登陆月球的那一年。对对对，就是那一年。那个太空这两个字就是代表那个时代，那个年代。对，如果是这个时代开始卖的话，可能叫云端。对，蛮有意思的。所以它